我们上次来讲一个呢，我们就定义的什么叫做 second order ODE， 对不对？我们定义几个东西，什么叫 linear， 什么叫 homogeneous。 OK， 也就是说假设我们写成这样子，假如说呢，前面这个系数 ，if p, q and r are function of x only， 那么我们就把这个叫做是什么？那么这个时候 equation one 呢，就叫做 linear equation。If r x 等于零，那么 equation one 呢？啊，我把这个写在后面一点啊，大家都在同个地方。equation one 呢，就称之为这个是 linear， 那么这个 equation one 呢，就称之为 homogeneous。那么假设它不等于零，那么 equation one 呢，就叫做 non-homogeneous。有一个事情很好玩的事情是说，假设你有 linear 再加上 homogeneous， 而且你这里面的 function y of x y prime of x y double prime of x are continuous，in a region, in a domain， 我不晓得叫 domain 还是什么 I， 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叫做什么？它有一个，我看看，我把它弄一下，这是上一次的吧，是不是？我看一下哈，OK， 那应该是上一次的 ，OK， 还是 only one 还是 at least one？我不晓得是哪一个啊。请大家回家查一下 ，OK， 这样你就可以再思考一下它到底是怎么样。而且呢 ，solution 它是什么 ？unique solution，GUE 还是 QUE 啊 ？unique 是什么 ？QUE 对不对？好 ，OK， 也就是说，在这种状态下面呢，我们可以找到一个解，而且这个解呢，你只要找得到了，那它就一定是对，就是这样。那我们上次还说到，对一个二阶的 second order linear homogeneous ODE 呢，它的解呢一定有两个 y1 and y2 are solutions， are independent solutions。那么告诉我们一件事情 ，y 呢就可以写 c1 y1 加 c2 y2， 这是一个什么 general solution？ 它的线性组合之后可以得到更完整的一个解，叫 general solution。假设呢你再加上 initial condition， 那么这个呢就可以 determine。C1 and C2 就可以决定了，那么那个时候的解呢叫做 particular solution。 OK，
好，这是我们上次讲的。那上次还讲一件事情很重要的是 if 假设你可以知道一个 solution， 好，比如说这个 solution 是 y 1， 那么 second solution can be obtained， 你就可以用一个方式来解它。怎么解呢？ by assume y2 呢跟 y1 当中啊只有一个差别，就是你把 y1 呢乘上一个什么东西的，对，乘上一个函数，那么这个函数啊只要你把它解出来就好了。我们是用什么？用 u 吗？还是用什么？是不是用 u？ 礼拜一教的是不是用 u？ 是吗？哈 OK， 我们就可以这样子做了。好，那假设可以这样做呢，其实对我们很方便了，很好了，那我们很多事情呢都可以解决掉。那么现在只剩下一件事情，那、啊、你怎么找到这个解呢？你怎么找到？难道每次都要用猜的吗？每次都要用尝试错误的方式吗？有没有在某个状态下面啊，它的解呢很容易理解，很容易猜测，很容易抓得到？那么假设可以的话呢，那是不是就方便许多了呢？对不对？好，我们来看看我们能不能这样，能不能找得到这种的。 OK， 好，那我们现在呢跟大家讲一讲怎么做这件事情。好，第一个我们先介绍今天重要的一个形式。假设这个可以讲得完，今天可以讲得完，下个礼拜就可以讲。哎，其实这个就是你们现在会碰到的啊、哦，开始很重要的。我看看上次是不是上到这边？哦，上次还没有把这个完全解完，对不对？我们要把这个解完 ，general 的解完之后，我们才开始进入今天的 case。所以这个讲完之后呢，我会给大家几题的 homework 做一做，哦，然后我们就开始进入各位最感兴趣的这个领域了。OK， 好。那我们再来验证这个，我们要怎么把它算出来？所以验证的方式呢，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始好了。啊，反正一个黑板一定不够，不管它，我就从这边开始。好，假设呢，我们现在有一个 equation， 这是我们第一个 equation。很明显，这个 equation 是什么 equation？它是几个 order 的？几个 order 的？对 ，second order linear 吗 ？linear， 好，很好。homogeneous 吗 ？Yeah，homogeneous。The ordinary differential equation， 对不对？好，记住哦 ，differential equation 是微分方程 ，ordinary 是常微分方程。也就是说它的微分呢都是全微分，它并不是 partial 的，并不是偏微分。 OK， 所以偏微分是另外的状况，我们到时候再讲。好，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假设 if one solution y1 is known， 你已经知道 y1 了，那请问一下 what is y2？这是我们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就啊，先假设根据这个地方 assume y2 呢 u 乘上 y1， 但因为 y2 是未知的嘛，对不对？所以呢，我现在把这个未知的，今天用蓝色 ，OK，u 呢也是未知。但是呢，这两个比较特别啊，我就将有颜色的代表未知的，好不好？代表我们的目标，蓝色代表我们的目标。但是呢，
这就告诉我们说，假设我要知道蓝色的 y2 等于什么，我必须要先解决 u 等于什么，最后把 u 乘上 y1， 我就得到我第二个答案到底是什么东西，对不对？好，我们就把这个假设呢叫做第二个式子。 OK， 那我们现在就很简单了，我们准备把第二个式子呢带到第一个式子里面来。我们希望把第二个式子带到第一个式子里面来。好，那我们就要开始执行微分啦，因为这边有一阶微分，有两阶微分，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就把 y2 怎么样？一阶微分呢，做。那头一次一微分的时候 ，u 你也不晓得它到底是什么函数，它可能是 x， 可能是 y， 有没有可能是 y？ 当然有可能啊，对不对？那 y1 呢 ？y1 就一定是你已经知道的了，对不对？知道的形式。好。所以你一微呢，这两个呢可能都记住，我们这个微是对谁微？我们是重复上面的步骤，这个 y 是对谁微？对 x 微分，所以要记住微的对象哦，好不好？好，所以 x 微分，所以相当于 u 呢也要微分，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微分呢，第一个呢先微第一个，第二个不动，先微第一个，第二个不动，再加上第一个不动，微第二个。OK， 好，再来呢，再微两次，微两次相当于这边要再微一次了，对不对？所以这边就会变成四项。第一个呢，第一个微两次，第二个不动，再加上第一个不动，因为它只微一次，再微第二个，再加上后面的这个，第一个微一次，后面不动。再加上第一个不动，后面的微两次，所以一看就知道这两个是一样的东西，对不对？所以你可以把它整合一下。所以呢，我们第一个式子呢带进去之后，第一个式子就可以变成这个 u 的微分两次 y1， 再加上两倍的 u 微分一次y1 的微分，再加上 u 乘上 y1 的 double bond， 这是 y2， 在那边这个，再加上 px 我们就不写了 ，OK， 反正我们知道它是线性 ，p 一定是 x， 再乘上一次方的微分在这边，所以你有 u 的一次方微分 y1， 再加上 u。乘上 y1 的两次方微分，再加上 q 也是 x 的函数，乘上 y 呢就是 u 乘上 y1 等于0。 OK， 这是我们这边的形式。好，我们稍微啊把它整理一下，整理一下，我们现在把眼光啊集中在 u 的身上。 OK， u 呢是我们要寻求的目标，我们把按照 u 的两次方微分集合， u 的一次方微分集合， u 的不微分集合，弄成这三个。 OK， 所以呢这边呢我们 u 的两次方微分只有第一项嘛，对不对？所以没有什么好做了，它就是在这边 u 的两次方微分 y1 再加上 u 的一次方微分。好， u 的一次方微分有哪几个？这个是 u 的一次方微分，这个是 u 的一次方微分，有两项，对不对？所以 u 的一次方微分提出来的，剩下是二乘上 y1 的一次方微分，再加上后面这个 u 的一次方微分提出来，剩下 p 乘上 y1， 再加上 u 不微分的，有什么？有这一项，有这一项，还有这一项，很多，有三项。所以第一项呢是 y1 的 double plan， 再加上这个是 p 乘上 y1 的 double plan 吗？我看看 u y1 的 double plan， 我有没有做错？啊，抄错了嘛？这边才一次方微分，难怪我觉得怪怪的。OK。我们就得到 y1 的一次方微分，
但是前面有 p 呀、啊，所以要乘上 p， 再加上这个 u 提出来 ，q 乘上 y1 等于零，对不对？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什么东西。假设你不管这个 one 的这个符号，它是不是本来就是第一个 equation？ 第一个 equation y 的两次方微分，两次方微分，再加上 p 乘上 y 的一次方，再加上 p 乘上 y 的一次方，再加上 q 乘上 y，q 乘上 y。我们这边为什么写 y1 呢？因为 y1 是它的解答，所以一带进去是不是一定等于零？对不对？一定要吻合上面这个事实嘛，因为 y1 是它的解答，这个项等于零，所以弄完之后只剩下前面两个项，对不对？前面两个项，前面两个项呢，我们就得到一个 u 的两次方微分 y， 再加上 u 的 plus 两倍的 y1 plus， 再加上 p 的 y1 等于零。OK， 那这一看呢，我们又可以用上一次教了个技巧啊，就是怎么样把它的微分的这个 order 下降，因为这边有一次方微分，这边两次方微分，我就把一次方微分变成另外一个 equation， 我把它取一个名称 ，let let 什么东西 ？let v 等于 u 的一次方微分。OK， 我让他这样做。那一二，这个叫三好了，这个叫做四。那我们找四带到三里面去。当我这样子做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呢 ，u 的二次方微分就相当于 v 的一次方微分，对不对？你就得到 v 的一次方微分，乘上 y， 再加上 v， 乘上二 y 1plus 再加上 py1 等于零，你就等于这个样子。我们这一看呢，这可以分离的，因为你要是完整的把它写出来的话，它会相当于 dv dx。 OK， 然后我把这整个移到左边去，是不是变成负的二的 y1 plus 再加上 p 的 y1 除以 y 除过来乘上 v， 对不对？所以我更进一步呢，就可以啊把这两个变数啊分开来，这边是可以写成 dv 除以 v 等于负的二 y1 plus 再加上 p 的 y1 除以 y dx。 哇，真是漂亮。这样一做的时候，你就发觉啊，这左边呢、啊、function of v only， 对不对？右边是什么 function of x and y only， 就这样子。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执行里面的所有的东西，对不对？我们直接对它做积分。所以这样一来呢，我根据我们上次的经验，碰到这样我们可以做积分。 OK， 这次作业呢，你们有的同学就直接这样写积分，后面没有写加常数没关系，因为本来你的这个积分呢，你要是没有写上下限呢，积完你一定要加上一个常数，他只是把它积完之后再把那个常数出现，可以，这无所谓。那我比较懒，我就先把它写加个常数，那我在积分了之后呢，我就不管常数的问题了，我就事先把它加在后面也是可以。 OK， 好，这个就是看看人，大家要你怎么样做比较 comfortable 的方式。好，那我们把这个拉来这边，然后把这边这个擦掉。好，那么这样一来呢，我们的 v 啊立刻就可以算出来了，对不对？你就两边一积分的时候呢，
两边一积分，你就算是 long 绝对值 v， 它要等于什么东西？等于这一大串。OK， 哦，抱歉，这边是 y1， 哎，这个是 y1 嘛，对不对？对 ，y1。所以呢，你看看这个要是一除的话，是不是前面变成二 y1 plus 除以 y1， 右边这项变成 p 而已啊？因为 y1 除以 y1 就没了，对不对？好，所以呢，你可以把它写成比较简单的一个形式，负的啊、两倍的 y1 plus 除以 y1 dx 减掉 p dx。啊，干脆把它通通加起来了，先把它写成这样，对不对？你可以写成这个样子。那这一弄了之后呢，你就会变成怎么样？负二提出来 ，y1 plus 除以 y1 dx 加上减掉 p dx， 对不对？我们会是这个样子的。P 是什么 ？P 指的是前面的这个系数啊，所以这已经知道了事情，所以这个积分你就可以积得出来。现在是要积这个地方 ，y1 是什么 ？y1 是它其中一个解啊，所以 y1 的本身呢，它一定是 x 的函数，基本上是这个样子。我们可以写成，假设你可以化简到把 y1 通通提到左边来，那它就是这么简单一个函数。所以呢，相当于你要对里面的 x 积分，但是这边看到却只是外围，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做变数变换，对不对？变数变换怎么做？很简单啊，就把这个拿到里面去嘛，对不对？这个积分呢，所以呢 ，y plus 的对，这个是不是就可以写成为 类似这样，是不是？那这个是什么 ？log y1， 所以你这边会等于负二的 log y1 减掉 p dx。OK， 那继续下来呢，我们就要两边取 exponential 咯，因为我们要算 v 嘛，取 exponential 就可以把 log 取掉，所以为了方便起见呢、啊，我把这个提上去，负二次方。那我重写一次，好，然后现在呢，我就两边通通取 exponential， 这一取的时候呢，我这边呢、啊、就得到 v， 就等于什么东西？等于这个。这边变成有两项，对不对 ？exponential 进来，第一项呢，这个已经杀掉了，把这个 log 杀掉了，所以你得到 y1 的负二次方 ，y1 的负二次方是会变成 exponential y1 的平方，对不对 ？y1 是什么？不要忘了 ，y1 就是它得到的第一个解。OK，y1 的平方，然后后面呢，剩下的就是它了 ，exponential 负的 p dx。是不是我们把很重要的 y 呢求解出来了？这个是第五个式子。y 是什么？也就是说，我们一开始啊，我们希望得到的是说 y2 是什么东西，对不对？一开始要得到的是 y2 是等于什么？啊，不知道啊，所以只好假设跟 y1 有关系，就相当于说你要知道 y2 之前。你必须要怎么样？先知道 u 等于什么东西，但是没有办法 ，u 算到后来变成一个方程，变成一个微分方程。我们用置换的方式把它下降它的 order 变成 v， 所以你要知道 u 就要先知道什么 v。所以假设你求完之后呢，就一路了把它带回去，最后答案就跑出来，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 v 已经求到了，是不是 v 可以丢到 u 里面来，对不对？所以我把 v
跟 U 有什么关系？ U 就是 V 的积分嘛，对不对？那我们就一路过去啊。所以有第四个式子，第四个式子告诉我们 U 会等于 V 对 X 的积分。那是不是对这一大串的东西积分？ OK， 然后最后面呢， U 知道了之后呢，再从第二个式子告诉我们 Y2。 等于 U 乘上 Y1， 是不是就要等于这个积分，抱歉，这个 V， 再乘上 Y1， 或者你全部把它丢进去，把它展开来， Y1 的平方 exponential 负的p dx 的 dx 再乘上 y1 我乘在前面，这个就是我们最后 y2 的形式。它要等于，我把 y2 写过来一下，这个就是我们的解法，对不对？所以这样就告诉我们，这样子的话，在这种状态下面，我们的 u 啊，我们的 y2 就知道等于什么，就等于它，就我把它写在这边， y2 就要等于 y1 第一个解乘上第一个解的平方分之一 exponential 负的 p dx 的 dx。 OK， 这样子我们就知道第二个解到底是什么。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一边做的时候啊，我们在计算很容易迷路。你一边做的时候，要一边把你的计算地图做，你要知道你做到哪边去，发生什么事情。OK， 最后你就怎么样再从后面找路回来。好，现在开始，我们要看第一个形式。这个形式是在你们的很多课本里面都是这个形式，所以这个对你们非常的重要。好，这是什么呢？我们要讲 second order 线性 homogeneous 的 ODE， 但是它里面有个更窄的限制，它所有的系数 coefficient 都是常数。我们本来讲了这可能是 x 的函数，假设是常数，比如5啦6啦，反正是固定的，这个也是一样。那这个时候怎么写？所以我们就把它写下来，这个函数是长什么样子的呢？这样子的一个函数，一个 ODE。 好，请问一下，我们怎么解它？我们怎么解？假设你找到一个，第二个或许那个方法可以求得出来，但你不管怎么，你总要找一个来吧。但是这个函数呢，这个 ON 方程呢，有个 promise， 你一旦找得到，最后求出来的就是他，不会是第二个人。 OK， 那你怎么办？我们来看看，之前我们曾经解过一个，我们解过这个嘛，对不对？最简单的，你就把 Y 跟 X 分开来啊，就算出来的 Y 是什么，它有个常数 exponential 负 kx， 对不对？你说这个跟这个是不是蛮像的？好像前面是这样，
那再来呢，只是多一个二阶，然后又降一阶，然后又降一阶，不是跟那个差不多？那我们就先从这个开始猜吧。假设这个也可以的话，那它应当是怎么样？可不可以？我们先试试看。OK， 我发觉这个反正看起来跟它也蛮像的，我就先从它开始测试嘛。OK， 记住，只要你找得到两个答案，最后线性组合就是它的 final 答案，管它的形式是什么，因为它是唯一的，它只有一个答案。它有两个解，但组合起来卷宗首度群只有一个。OK， 一种型，所以我们就做这件事情。因为呢，像你讲，它可能是 sin cos， 我可不可以用 sin cos 来测试？当然可以啊，只是可能算到后来的话一大堆我了，算到头昏脑胀了。踹来踹去发现用这个踹啊很简单，哦，我们就试试看到底是多简单。 OK， 踹，我们试试看这个。假设有个解是这个形式，我没有讲说这个是一啦还是二啦，现在我都还搞不太清楚。 OK， 我只是说它可能有这个形式，它是 exponential x 次方，前面乘上个 lambda。 什么是 lambda？ 我怎么知道什么是 lambda？ 假设它是个解，你带进去它一定要吻合第一个式子，对不对？我们就先把它带进去嘛，看看有没有这个解啊。假设有的话，这个 lambda 一定有个什么对应的关系嘛，对不对？我们就可以知道一下它到底是怎么样了。好，那这样子呢，我们就将第二个式子呢带入第一个式子里面去。好，为了要做这样子，这边有两个微分，我第一个 y 的一次方微分 lambda exponential lambda x， y 的两次方微分 lambda 平方 exponential lambda x， 没有问题吧？对不对？好，所以这样一来呢，第一个式子是会变成 y 的二次方微分是不是 lambda 平方 exponential lambda x， 再加上 a 乘上 y 的一次方微分 ay 的一次方微分是 lambda exponential lambda x， 再加上 b 乘上 y 就 exponential lambda x 等于零，它一定要成立。因为假设这个就是它的解的话，它一定要成立。这一看大家都 exponential lambda x， 那是不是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你中间的这个lambda 平方再加上 a lambda 再加上，一定要等于零，否则这个零是不会存在的。那是不是这个式子就告诉你什么是 lambda？ 因为 a 跟 b 都是已知的，那是不是 lambda 就可以知道？所以这个方程式呢，我们叫做什么 characterization equation。特征方程式，那这样一来呢，我们 lambda 是不是就可以解得出来啊？所以这样子一来呢，他就告诉我们，我们 lambda 会有两个，对不对？它一定有两个 lambda 嘛，最简单的就把它 lambda 给解出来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仔细看一下，我们可以发觉啊， lambda 1跟 lambda 2呢，它的值啊是跟着这边有关系的。好，我们来看看，它会有三个 case。 case 1，它是两个实数根，什么时候会两个实数根呢 ？If a 平方减掉 4b 大于零，也就是说这边呢是大于零的 ，a 平方减掉 4b 大于零，大于零的开根号就是实数嘛，你就相当于负 a 加上一个实数或负 a 减掉一个实数，那这两个数值一定不一样，你得到两个根。Case 二。
它是一个双根。什么叫双根？什么时候？当 a 平方减掉 4b 啊等于零。假设这个等于零，开根号也没用，也是零。你发觉 lambda 1等于 lambda 2，你有两个同样的根，它是一组双根，对不对？第三个，它是两个复数的根。If a 平方减掉 4b 小于零，因为这边 a 跟 b 都还没有给我们啊，所以我们不晓得它是什么。你一旦 a 跟 b 确定了，你是不是就可以决定 lambda 1跟 lambda 2长得什么样子，对不对？因为我们刚刚说我们假设它的解是这个形式，所以假设你是第一种情况或者第二种情况，你是不是自然而然就得到两个解，一个叫 lambda 1，一个叫 lambda 2。你是不是得到两个解，一个叫 lambda exponential lambda 1，一个叫 exponential lambda 2。我只要把这两个解做线性组合，就是它的 general solution 了，马上就得到，对不对？假设是第二种状况，麻烦了，我写 lambda 1 lambda 2其实是同样的，我不可能说它两个解是同样的解啊，事实上那只有一个解啊，那另外一个解怎么办？另外解怎么办？我们就用这招把它求出来，看看它另外一个解到底长得什么样，对不对？这样不就好了吗？ OK， 好，那我们现在呢开始把它 case 啊一个一个写下来。那因为这边有写这个那个写在哦，那写在那边，好好好，那这样就没事了，我们就从这边开始。Case one. Case one 指的是什么 ？Case one. A 平方减掉 4b 大于零，所以我们会有两个 lambda. Two solution. 1 exponential lambda 1x. Y2 等于 exponential lambda 2x.Where lambda 1等于二分之一的负 a 再加上根号 a 平方减掉 4b， lambda 2等于二分之一负 a 减掉根号 a 平方减掉 4b， 所以 the general solution 会等于 c1Y1 再加 C2 Y2， 它的解就是 C1 乘上 exponential lambda 1x 再加上 C2 exponential lambda 2x， 对不对？是不是算完了？很快吧，随便假设一个，没有想到这么幸运的，就可以把它解出来。我们解马上就解出来。好，Case 三 ，Case 二呢？我们待会儿去。Case 三是什么 ？A 平方减掉 4b 要小于零，小于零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们的 lambda 1呢会等于二分之一负 a 再加上本来是根号 a 平方减掉 4b。但明明 a 平方减到 4b 就小于零啊，开根号会得出个 i 的数值出来嘛，那我干脆把它写成为负的二分之 a， 我先把它分开来，加上二分之一 i 根号，我就先把它相反过来了，
这样根号就会变正。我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我把这个 i 写在这边好，我把这个重新加上，是不是我就可以写成这个样？那 lambda 2呢，本来是这样子，a 平方减上 4b 小于零，所以它一定有 i。 不就好了吗？对不对？那要是这样子的话，我看看用什么符号才会跟你们课本一样。我把这个呢叫做负的二分之 a 再加上 i omega， 这个叫做负的二分之 a 减掉 i 的 omega， 因为 omega 就是等于后面这个 where omega 会等于二分之一的根号 4b 减掉 a 平方。我只是用另外一个符号来代表它而已，对不对？那这样子我们的解会变成什么？ y 呢一定会等于 c1 乘上 y1， y1 是 exponential lambda 1 x， lambda 1会变成负的二分之 a 再加上 i omega 的 x， 再加上 c2 exponential 负的嘛，等于 lambda 2， lambda 2是负的二分之 a 减掉 i omega 的X， 我可以写成这个样。整理一下，我是不是会等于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 大家都有啊，所以剩下的是 c1 exponential i omega x， c2 exponential 负 i omega x， 对不对？我就可以写成这种形式的解，可不可以？可以，假设你要它是这样子的话。要不然你就用另外一个 equation 来把它简化。记不记得我们上次讲到有另外一个 equation 叫 Euler equation， exponential i theta 会等于 cosine theta 再加上 i sin theta， exponential 负 i theta 会等于 cosine theta 减掉 i sin theta， Euler equation。 那么我们那边的 exponential 可不可以这样子转变呢？可以呀、啊，我们这样转变了之后呢，你很快的这边会变成什么 ？c1， 那这个是不是变成 cosine omega x， 再加上 i sin omega x， 再加上 c2， cosine 的负 omega x， 再加上 i sin 的负 omega x。是不是变成这样子？ cos 是偶函数啊，有没有正负号都一样，但 sin 是奇函数，这正负号负号就可以提出来，对不对？它就有正负号的差别。那我们稍微整理一下，它是不是可以变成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 我将 cos 跟 sin 啊分开来放，哦，这边要乘上 x， 抱歉，因为 x 要乘进来、哦、那这边会变成什么东西？cosine x 的呢，这两个一样，所以它有个 c1 再加上 c2 的 cosine omega x， 再加上 sin 呢，这边有个 i c1， i 大家都有 i c1， sin 这个有负的，减掉 c2 sin omega x， 对不对？那反正这边都是系数嘛，我都还没告诉你 C1 C2 是什么，我干脆就把这个叫做第 A 个系数 cosine omega x， 这是第 B 个系数 sin omega x， 这系数呢你要事后再来决定它，所以是不是我们的解答就出来了？
你可以写成这个或者是这个 OK， 不，你可以写成这个形式或者是这个形式，下面 sin cos 我就写成这个好 OK， 假设你喜欢这个形式或者是你喜欢这个形式，通通都可以。那是不是 general solution 也得到了 right？ 所以现在只有 case 2而已， case 2我们看看我们怎么做，我们在这个地方吧。Case 2 Case 2的话，问题是A 平方啊，用 A 平方减到 4B 要等于零，所以 Lambda 1等于 Lambda 2，我叫做 Lambda 好了，编号就把它删掉了，等于负的嘛，等于二分之负 A， 就是这样。所以它只有一个答案呢，所以 only one solution is known is solved。 什么 solution？这样子，那第二个怎么办？就把这一招用上来啊，他先告诉你怎么求得到第二个了。假设你知道 y1 是什么， y2 是什么，就相当于 y 前面乘上一个什么 u， 最后 y2 就是等于这整个东西啊，那不是很棒吗？ y2是不是就可以写成为 y1 乘上一个积分 y1 的平方分之一，乘上 exponential 的 p dx 再 dx， 我们就可以把第二个求出来了。所以现在剩下要先把上面这个积分 p dx 积分积完丢进来，然后这个整理完之后再积分再乘上它，答案就跑出来了，简单吧。所以 p 是什么？回过头来这边看，我们本来 P 是在这边， Q 是在这边，所以 P 就是 A， 所以呢我在这边算 A dx， A 是系数，已经知道了，所以这个还用积吗？就是 AX，对不对？所以这个地方呢 y1 是等于什么东西？等于这个东西写进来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积分，这个 y1 的平方，这一平方的话乘进来刚好负的 ax 的导数变成 exponential ax， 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 exponential 的这个积分，这个积分也是 ax，是不是变成这样子？这一项变成它，这一项变成它，这一项带进来这边，是不是？我们就变成这样子啊，非常简单的一个东西啊。我有没有算错？应该是没有算错才对。我看看，我有没有算错？
这样做好像怪怪的。好，我们先直接看看，就先把它算完吧，怪怪就再看看为什么怪怪的。我有没有算错？ y1 的平方，这个的平方是不是把2乘进来，是不是？所以就变成负 ax， 那因为是导数，负杀掉就变 exponential x， 这没有错吧？这个也没有错嘛，顶多就是差个常数而已嘛，对不对？所以丢进来 exponential ax 顶多差一个常数，管它的，那就 exponential c。这样子好了 ，y1 本来就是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x， 没有错啊。所以你会得到常数提出来，啊，常数就叫做 d 好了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这边会变成 exponential 二 ax dx 的积分，这很快就可以积出来嘛，对不对？这会等于什么东西？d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x， 先把变数变换变成 2ax， 所以多出个 2ax， 我先把它除掉。exponential 积分就是自己加上一个常数 c， 是不是？所以前面呢整理起来的时候呢 ，d 某个常数二分之 a 放在这边，这两个一相乘。得到什么东西？得到相加嘛？哎，怎么会二分之 a？ PEDX， 我先看看那个公式有没有抄错。OK， 应该没有抄错。这边有负号哎，所以这个是负号啦，我不晓得在算什么，我就一直觉得怪怪的。好，所以重来一次，重来一次。所以相当于这两互相消掉嘛，相当于只对 x 积分。对不对？它就等于一个系数，这个就是 x。这样子好了，我把它这样子，加上某一个系数叫做 f 的 ，OK，constant， 乘开来。最后变成 d 乘上 x 乘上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x， 再加上 d 乘 f， 反正也是系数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x， 对不对？所以相当于你这边有你的解变成这样，但是这些系数你都不知道啊，或者是我们整理一下。反正是两个系数嘛 ，dx 再加上 df， 啊，反正大家都有管它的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这个是什么？这个不就是第一个解吗？所以前面这个就是什么呀？你要乘上去的那个函数。我们发觉这个函数要乘上去啊，这些系数你未必要知道，你可以自己假设。OK， 假设对了就好了。我发觉最简单的一个办法，我让 df 等于零 ，d 等于一。假设我可以这样子的话，是不是我可以把它想象成 x 乘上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if d 等于一 ，f 等于零，这个是不是解？你要把它带进来这个地方，看看是不是，一旦是。
你就是第二个解组出来。我们带进去结果发觉是这个就是它的解了。我可不可以反过来选择 D 等于 0,DF 等于 1, 就相当于1乘上这个，你还是得到自己啊，对不对？那个假设你得到的是自己 ,if,也不可能吧 ,D 等于0就通通都没了，对不对？所以不管怎么样，我们这样子的假设是最简单的，要不然你顶多就是乘上个常数再加上个常数，如此而已。但是最后面你要是知道说这个就是 Y2, 那你的解是不是跑出来了？我们的解我这边就可以擦掉咯，那是不是代表我的 general solution y of x c1 y1 再加 c2 y2 就可以写成 c1 某个常数乘上负的二分之 ax 第一个，再加上 c2 除了自己本来的这个之外前面要乘上一个 x, 这个就是你的 general solution。好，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呢做个整理，整理完之后我们就开始来讲例子。呀，有问题吗？中间的。哪边？这边。啊，这个也要，这个也要。都要有。好，所以我们稍微来整理一下。整理在这个黑板，我们的式子现在变成了 y 再加上 y 两次方微分一次方微分不微分等于0的这个式子呢，前面最重要是 a 跟 b, a 跟 b 都是知道的 OK, 所以这个是很重要。为了避免我们忘掉呢，我们就加个注解， a 跟 b 呢are constant coefficient, 它是常数的系数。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 try, 根据我们的办法，我们是 try y 呢等于 exponential lambda x,用蓝色的好了，蓝色的跑去哪里的？OK, lambda x, 这个叫做第二个式子。那我把第二个式子带到第一个式子里面，就会得到个特征函数。得到个特征函数 lambda 平方再加上 a, 我现在就不用红色了，反正已经知道了 a lambda 再加上 b 等于零，第三个特征函数。所以我们就会有三个 case, case 1干脆我先把这个写完好了。所以 lambda 呢会等于二分之一负 a 正负根号 b 平方，就是 a 减掉 4ac OK。 所以我们 case 1是当 a 平方减掉 4b 大于0的时候，所以我们会有两个 lambda, lambda 1跟 lambda 2,
OK， 就代表一个是代表正的，一个代表负的。那我们的解呢？C1 某个常数 exponential lambda 1x， OK。 Case 2，a 平方减掉 4b 等于零，这个时候只有一个 lambda， 这个 lambda 负的二分之 a， 那我们的解会变成什么呢？一样 c1 第一个解 exponential lambda x，再加上第二个解 C2 呢，第二个解就是第一个解前面乘上某一个函数，那个函数是什么？就是 X， 这是 X， 为了加强它我用黄色。 Case 3，当 A 平方减掉 4B 小于零，那么这个时候你会得到两个复变的解 lambda 1 lambda 2，属于 complex。 那么你的解呢 y of x 呢，可以写出两种形式。第一种形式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乘上C1 exponential I omega x， C2 exponential I 负的 I omega x， 或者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x 乘上某个系数 a cosine omega x， 再加上某个系数 b sine omega x。 or 什么是 omega 呢？Omega 等于什么东西？ Omega 等于二分之一根号四 b 减掉 a 平方，是不是？我们解答全部都有了，所以我们其他呢，通通可以把它擦掉。好，我们就开始一个一个了，来看看有没有什么例题。最后面你们上次不是问了 RLC case 吗？对不对？我们就解 RLC case， 好不好？下一堂课解 RLC case。假设我们一个微分方程很简单，就是这样，非常简单，就是这样。那我们怎么来解它？因为这是二阶的，对不对？你也没办法降阶。假设你要降阶，后面要 y plan， 一个一阶微分，一个两阶微分，你就可以利用降阶的方式降阶，这个也没办法。所以呢，我们就要 try 这个东西，然后就会得到一个特征函数。你发觉特征函数跟它上面看起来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跟原来方程式长得一模一样啊。y 的两次方微分，现在变成 lambda 的两次方。y 的一次方微分 ，y 的一次微分是 lambda 的一次方。y 的不微分就变成 lambda 的零次方。前面系数呢 ，b 的就对 b，a 的就对 a， 对不对？带进去结果就是这样。所以呢，你就会得到一个特征函数 ，try。y 等于 exponential lambda x， 你很快的就得到一个特征函数。
lambda 平方 ，lambda 是未知数 ，lambda 平方减掉什么东西？一，对不对？等于零。所以 lambda 呢，马上就知道 lambda 1。lambda 2正一负一，它就正负一嘛，所以它们的解呢非常简单，写完了，快不快？我才三行而已，两三下就把它解完，对不对？好，再看一个例子。假设有个函数是这样，但是呢它有 initial condition， y0 等于4， y 的一次方微分也是0的时候会等于负5，所以我把这个编号叫 ic-1 ic-2， 我把这个叫做第一个式子。同样的 try y 等于 exponential lambda x，所以我把二带到一之后的结果就得到个特征函数，特征函数会变成 lambda 的平方再加上 lambda 的一次方减掉二等于零，所以呢 lambda 立刻就求出来了，我们 lambda 1 lambda 2有两个，那这个解会变成什么？这个因式分解会变成 lambda 加二 lambda 减一等于零，所以 lambda 等于一个负二，一个负一个正一，这个叫正一，这个、叫负二。所以最后面 y of x 叫做我们的解好了。c 1 exponential lambda 1 x。再这样 C2 exponential lambda 2x， C1 exponential x 再加上 C2 exponential 4x， 算出来啊，你发觉解二阶比解一阶的速度快很多，对不对？两三下就把它摆平了，哦，实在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好，但是呢boundary condition 开始带进来了，所以这个一二这叫第三，我们把 boundary condition 1带到第三个式子里面。 boundary condition 1是告诉我们当 x 等于0的时候 y 要等于4，所以呢它要4要等于什么，也就是说 y 等于0的时候会等于4，那 x 等于0的时候 x 等于0 exponential 0，它是零，这边也是 exponential 零，大家都一嘛，所以会等于 c 1加 c 2。再把 boundary condition initial condition 二带到第三式的一阶微分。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 initial condition 二呢是指 y 要先微分，之后把 x 放在这边，对不对？所以我把第三式啊直接对它做微分，所以第三式的微分会变成什么？y plus x 会等于 c1 exponential x 减掉两倍的 c2 exponential 负 2x， 这是从这边直接微分下来的，然后让它等于0，等于0的时候它会等于多少？负5，
C1 减二 C2， 对不对？所以我们上面又多跑出四跟五的式子。那这个都可解啊，第四个式子，反正这两个这边都是 C1 嘛，对不对？我把第四个式子减掉第五个式子，四减掉负五变九， C1 减 C1 不见了， C2 减掉这个负二变成三倍的 C2， 所以告诉我 C2 等于三，太棒了。这个叫第六个式子，把第六个式子带回第四个式子，所以会变成四等于 C1 再加 C2 就是三，所以 C1 是等于多少？五一，这是第七个式子。最后把六 and 第七个式子带回第三个式子，你就得到 y of x c1 等于一，所以是一等于 exponential x 加上 c2 exponential 负二 c2 等于三，解就出来。所以这个是 general solution，这是 particular solution。 全部解完了，这个还保留两个未知数，但这两个未知数都被我解出来，因为你已经给了 initial condition 量。 OK， 这样子就可以了，很简单，对不对？好，再看下一个例子。我们有个方程式是这样，所以我们也不晓得它是什么，所以我们就先怎么样，先 try， 对不对？ y 等于 exponential lambda x， 带进去了之后呢，这是第一个式子，第一个式子呢就可以简化成为 lambda， lambda 是未知的嘛，哈，所以用蓝色的，因为得到 lambda 的平方加上六倍的 lambda 再加上九等于零，这一解你就得到因式分解会等于 lambda 再加上三的平方等于零。所以 lambda 有两个解，但是是重根， lambda 等于负三。lambda 等于负三，所以再表一件事，我们有个解 y1 exponential 负三 x， 根据这边的，根据我们先前做的，你第一个求出来，第二个就可以把它求出来了。第二个跟第一个有什么差别？前面乘上一个 x。所以是不是二跟三解答都有了？最后或者你喜欢整理一下，有没有整理就不是重点了，算完了。OK， 就按照这边的特色来说。
好，假设呢，你要知道 C1 C2 等于什么，你就要先知道两个 initial condition 或者是 boundary condition， 有了你就可以把 C1 C2 解出来，就得到它的 particular solution， 要不然这样子呢基本上就把它 general solution 给解完，简单吗？你们有没有发觉到了这个时候实在是太简单了，反正就只有这三种 case， 只要前面这两个是常数，把这个加强一下 R constant the coefficient 就好了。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吧。我们上次不是要解那个吗？你们不是要解 RLC 线路吗？对不对？不过 RLC 线路有个麻烦，因为哦，也可以，也可以先做个平常的、普通的。假设我们现在有个 RLC 线路，要是平常电你把它接起来，它也没有发生任何事情，因为本来就没有电嘛，对不对？我们要先假设它已经充满电了。刚开始的时候 at t 等于零 ，OK， 然后呢 ，t 等于零的时候关上去，然后发生什么事情？发生什么事情？很好玩的一件事情是，这一关上去，这个电流就要冲出来，就要放电了。经过电阻呢，电被吃掉，经过电感呢，它以磁场的形式储存在这边，然后当你电放完的时候，它储存的电又放出来冲你，所以这个电呢相当于说你本来呢电是这样流过去，之后会变成这样子流回来，那这样子流过去，这样流过来，是不是这个样子？也就是说你的电呢，假设没有 R 呢，你这个能量会传给他，就像呢你拿着棒球啊，一只手拿着手套，一只手没拿手套一样，那球这样丢来丢去丢来丢去丢去。假设这当中有个 R 呢，它就把你能量消耗掉，那最后呢就通通都没有了，都消耗光了。 OK， 这是我们基本上的看法。然后现在呢，我们开始建构方程式。你要方程式建构完之后，我们才可以利用那个方式来解啊。这里面的 R、L 跟 C 都已经知道了，所以我们说 R、L and C are non-constant。他已经知道。所以我们不要把它当作未知数，对不对？但是呢，没关系，也就是说，这个你就可以来设计你的线路了。我们科技合符电压定理，假设这边有个电流 I， 会发生什么事情 ？OK， 它的电压要等于这两个人的接收，所以你一定有个等式。右边散发出来的，右边消耗掉跟储存的，对不对？所以左边呢，我一定是写左边的压降，左边压降对于这个 C 会是什么东西？其实我每次都忘掉公式，我都从从头开始想，那 Q 等于 CV， 这个永远记得嘛，这个是度容量的嘛，对不对？哦，你只要知道度容量怎么吃饭，这个 equation 就可以列得出来。所以 V 呢会等于 Q 除以 C， 那我要的是 I 啊， I 是等于单位时间通过去的电荷量，所以 Q 跟 I 有什么关系？所以这边是 Q 是 I 的积分，所以 V 会等于 C 分之一 I 的积分，要等于这边的消耗，第一个是 I 乘上 R，
第二个是什么 ？I 那个 L， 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是什么东西？电流的变化量。不，乘上 L， 那等于电动势嘛，是不是？也就是你记住一个 Li 等于 Phi 就对了。OK， 所以你对它微分顶多差个负号嘛，对不对？然后这边是 L， 因为 L 是跟形状有关系的，你这个电容又不一定能改变，所以你对它微分只能微 I。 所以是不是建构完了？记住这边都是普通物理哦，我还没有讲到电磁学，对不对？啊，一个积分一个微分多麻烦啊，通通再微分一次。我是不是变成这样？有一个呢，我还要再加强一下。现在不知道的是，所以这个都是未知数。整理一下，整理成我喜欢的方式，写在这边好了。啊，算了，直接写。我希望整理成最左边上面 E 的方式。第一个是某个函数的两次方微分，就是 I 对 T 的两次方微分，加上 I 对一次方微分，再加上 I 要等于什么东西，一定是等于零。 I prime 本来是 R， 那你这个不要就代表要除过来，又把它，所以变成 R 除以 L，这个要移过来嘛，变成负的，本来 c 分之一，你现在 l 一除变 lc 分之一，是不是变成这样？这些是不是都是常数？是不是？所以这个 equation 是不是跟这边 equation 长一模一样？ exactly 一样。 OK， exactly 一样。那它的解可能就有三种状况啊， depends on R 跟 L 的比例，跟 L 乘上 C 导数负号的数值是多少，对不对？所以相当于这个呢，好像那边的 A， 这个好像那边的 B， 完全一样。所以你就 case 1 case 2 case 3，哇，好麻烦哦，哈！但重点是在于什么？你怎么判断 case 1、case 2、case 3？重点是在 a 平方减掉 4b 啊，会等于什么东西 ？a 平方 r 除以 l 的平方减掉四倍的 b， 负负得正 lc 分之四。是不是？可能有个地方有问题，我看看什么地方有问题。有个问题的是在这个地方，我们说这个压降，我用这样子来描述它，但是这个代表什么意思？电流是怎么出来？是降出来嘛，对不对？但是假设我们对一个电容充电的时候，我们这样子讲，假设 I 是这样子，正负号是不是这样？现在我们正负号不变，电流是什么？出去的，因为把它当作电源了，对不对？所以
所以是前面要加个负号，因为这个 i 是跟我定义的方向相反，它是从屁股进去，从负的地方进去，从正的出来。我们一般定义是从正的地方进来充电的，是不是？可不可以这样子讲？对啊，一般是充电的，但是它现在是放电了，所以呢，理论上我这边要加个负号。对不对？好，对不对？我们待会儿再看看吧。反正我们算完了答案，总是要拿实际的状况来做比对嘛。OK， 假设不对了，我们就知道我们哪边设定错误了。好，先讲第一个简单的 case。假设根本就没有 R， 只有这两个。那应该我的能量给你，你的能量给我，我的能量给你，你的能量给我，我就在那边正来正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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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理论上要这个样子。If R 等于零，那就代表你现在只有一个电容跟对一个电感，那么也就是代表着说，现在的方程式呢，就要写成为。I double plunge 加上 LC 分之 I 等于零，要等于这样子，所以就代表着说 A 平方减掉 4B 等于负的 LC 分之 4， 对不对？负的 LC 分之 4， 我们刚刚已经说过了，假设你算出来lambda小于零，你得到的是什么？复数 complex， 对不对？得到的是 complex， 所以呢，我们可以按照正规来做一次 try exponential lambda x 等于 y， 你就得到特征函数 lambda 平方再加上 lc 分之一，所以 lambda 会等于I 根号 LC 分之一，正负号，是不是就相当于我们这边的 lambda 会等于什么东西？我应该把它写下来啊，这边忘了把它写下来， lambda 应该把它写下来， lambda二分之一的负 a 正负 i 根号四 b 减掉 a 平方，对不对？应该是这样子。那我就有两个 lambda 啦。那最后面呢，我的解呢，现在不是 y， 现在是 i of t。会等于什么东西 ？exponential 负二分之 a， 我先照抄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 t， 现在 x 是 t 哦，乘上 a cosine omega t， 再加上 b sine omega t。a 是什么？这个叫做 a。但是现在 R 等于零啊，有 A 吗？没有啊，因为 A 等于零，所以你的解只有 A cosine omega t。 omega 是什么？ omega 就是根号 4B 减到 A 平方，就是这个的颠倒嘛，所以是正的 LC 分之，诶，有4吗？有 LC 分之4，所以这边要4，对不对？是不是等于二 over 根号 LC 分之 t， 再加上 b sin 二根号 LC，
对不对？这代表什么意思？现在只是我的 A 跟 B 还没有做决定，A 跟 B 一定要做决定。好，假设还没有做决定之前，他告诉我们什么事情 ？cosine 跟 sin 基本上就只是简谐振荡而已，就代表这个能量在这两个当中一直传递过来、传递回去、传递过来、传递回去、传递过来、传递回去，就是这样。果真跟我们所看到的完全一样。OK， 假设有 R 呢？一有 R， 就看看这个数字是怎么样。R 除以 L 的平方要是比它小，你还是得到了什么？得到了一个虚数，一个负数，负的，你就最后得到的解会是 sin 跟 cos， 但是前面会有个 decay 项。OK， 我们干脆给它一个什么数值，好不好？试试看一下，给它什么数值 ？If R 不等于零。那我们要给他一些数字了啊，我们才比较容易看得到解会是什么。反正这个一定要比它小。假设这边给它一好了，就四除以四好了 ，L 等于二 ，C 等于二，好不好？做最简单的，但 C 要等于二，这还得了？这 C 要多大？一间房间也放不下。好 ，OK， 反正我们先假设，管它的。然后这边会等于一，所以你这个只要比一大就好了。所以 L 等于二呢 ，R 要是等于四，是不是四除以二等于二，二的平方等于四啊？不行的，我们一定要比它小嘛，对不对 ？R 等于一好了 ，R 等于一 ，L 等于二，是等于二分之一，二分之一的平方变成四分之一，四分之一减掉一是等于负的四分之三。OK， 假设是这样子，那么。我们的 A 呢，根据这边是 R 除以 L 二分之一，我们的 B 呢本来是 LC 分之一，是不是变成四分之一，对不对？所以呢 A 平方减掉 4B 会等于什么东西？会等于四分之一减掉一，变成负的四分之三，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的解立刻就可以把它写出来。第一个，前面要 exponential 负的二分之 at，a 是什么？二分之一，所以二分之二变成四分之一 t。乘上 a cosine omega， omega 是什么？Omega 就是 4b 减掉一平方嘛，就是这个的负号就对了，是不是四分之三？再加上 b sin 的四分之三 t， 后面这个告诉我们能量还是丢来丢去，但是强度开始缩减，为什么？前面有 exponential 负的 t， 随着时间增加，这个量一直减低，一直减低，一直减低。OK， 所以就代表你能量一直丢，一直丢，但是一直消耗掉，最后呢，丢到后来没有东西，丢冰块一样，一边丢一边融化，丢到最后面根本就没东西让你丢，耗掉了，对不对？我们就得到这个 equation， 很棒吧？两三下就可以把它解完了。